大家好，我是三拜，我是艾特，欢迎来到我们全新一期的，就是爱打牌。如果错过我们上一期的就是爱打牌的话，这一到我们的资讯栏点击连接回顾。那我们又回到我们的符文大帝了 ，Rebound。OK， 因为我们上一期输给你了，这一期呢，我就选择用我的阿 Z， 我们的沙皇来报仇了。这次的 RZ 的效果呢，我的Sand Soldier呢，就是我的沙兵呢，是会有 Weapon Master 的。是，这 Weapon Master 我们跟大家解释一下，就是登场的时候呢，它如果你要用一个 Power Cost Recycle 回去来 equip 给你的所谓的沙兵呢，是免费的，第一张。OK， 记得啊，只有登场的时候。还有一样东西是，它呢每一轮只要我有打到一张 Equipment 登场，我就可以用一飞，然后横置它，可以登场刚刚我展示过的那一张沙兵了。是的，就这样简单，到你了。好，然后就到我的 Victor 了，我们的 Hero of the Arcane。OK，其实我们有点相似了 ，OK， 可是我 Spawn 呢没有这么强，我们的是 Recruit 而已。OK， 然后我的 Recruit 就没有 Weapon Master 了。OK， 所以它的效果就是我支付一飞，然后横置它，然后我就可以 Spawn 一个 Recruit， 所以它是一个一卖没有任何效果的 Recruit。so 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次的牌组构造。好，不浪费大家时间，我这次的复仇大战现在开始。叮铃铃！你们看到我摇到这样够力，就知道我有几想要推这个 Rebound 啊。所以大家记得上来 Spectre 这里购买，跟有订阅卡之后跟有 follow 我们就有18%的 discount 啊。Spectre 是在3位的嘞，不是在英国 Spectre。本期我们对战卡牌所使用的卡套是我们马布鲁所提供的哦。现在他们还提供了不同颜色选择，记得到你们附近的 TCG 店了解更多详情。好，现在我揭开了我这次要使用的战场，就是我们这一张。OK， 这个所谓的 Hall of Legends。When you conquer here， 当我征服这里，我只要给一飞，我就可以把我的 Legend 再站回起来了。优势在于，如果那一个回合有登场过 Equipment， 我可以再升多一个沙兵。OK， 厉害。当你也是可以的，其实。像你的呢？好，就到我的战斗了，我的 Battlefield The Arena Greatest。OK，这个效果呢是双方都受益的啦，可以这样说吗？OK， 它就是把这个游戏的速度提快。OK，at the start of each player first beginning phase，first 而已啦。对，我们两个人的 first beginning phase， 有一根，然后 beginning phase 有这个哦，是哦，beginning phase 有这个，什么鬼啊这个 ？OK，at the start of your each player first beginning phase， 对，加一分。然后 channel， 我们先攻玩家 channel 2个 runes， 然后 draw face， 我们 draw face， 所以直接付一个费用。那我们横置我们的 legend， Victor 是召唤一个服从我们的 recruit 啊 ，OK， 我的 A 呢，然后我的 B 因为是这样关系是走加一分，然后呢我就可以圈了3张了，因为我是后宫了。OK， 2张 order， 1张 cup， 然后抽1张 cup， 用一飞登场 Eye of Hero。所以 Eye of Hero 呢，基本上就是我 move， 我就可以 play 一个跟他一样的 recruit unit 了。然后我的这个效果呢，就是刚刚讲的，因为我的登场所谓的 equipment 嘛，所以例如我们的牌 gear 隔壁有写在 equipment 的啦。是 equip 就是本身就可以给它拿着了。OK， 所以我横置这一张，然后我再横置一张所谓的 Come Rune， 然后呢，我就可以登场一张沙兵了。然后我再展示一下了，什么是 Weapon Master？ 一登场的时候呢，它就立刻，因为本来我们这里有一个，我需要 recycle 一张所谓的Order Rune 回去我们的 Rune Deck 下面嘛，所以这个就不需要了 ，free 现在我就 attach 了，的效果，对，我就 attach 了。OK， 所以我现在回合结束，交给你。我们会跟到我们的 channel， 跳2张，哦，都是 Order。好，那我们的 draw face， 好，不是很想看到这张卡。3费，这样早就要破坏了。OK， 我知道了，因为你3费破坏了过后还可以升兵。Pickpocket 啊 ，OK， 来。所以这张角色呢，它的效果是 When you play me, you may kill a gear with energy cost no more than 1。OK， 所以它的 Eye of Hero 只有1而已，所以我就可以选择。这样 Power Cost 有选吗？没有，它就写在 energy cost no more than 1而已。OK， 所以我就选择它。然后 if you do play a gold gear token exhausted。哇，这个太过分了吧！
好，就到 Victor，对，到我们的 Victor 了。哇，支付一费用，喂，很知道，好，再升一个服从。哎呦， OK， 然后这里我们就暂停了。OK， 先拿一分，来交 pass priority 给你，有没有 response？我是没有的。好，那我就拿一分了吧，空克。 OK， 好，2分。我 Awaken，所以我再跳2张 rune，然后再 draw。先过来一些，可以，我选择就是来 challenge 你，现在挑战你。就你也没有 runes，对我也没有也没有 hidden 卡，对对对这样也没有可能 respond 的啦。对所以我们就 initiate showdown，然后我2麦你1麦，对，说我可以了。 OK， 然后我就可以 score 1分了。是的。 OK， 这样这个场地是没有效果的啦。来下一个哦4麦，OK， 我们的 BF sword 是，然后我这样子的做法，不懂观众有怎样想啦。可是我现在需要做的是，我回一个所谓的 order rune， ，OK， 我 attach 给一个 unit， 就是我直接给他了。 OK， 可以， so 这个就是有5麦了。是，然后我用一费 spell 对啊，所以我用一费杀掉了。然后是 mighty unit，对，因为刚好我是5麦了，给大家对对对给大家了理解的。 response， 对 So- ，so draw 2啊，幸好还有一个 channel one run， channel 1 rune exhausted， 回合结束，交给你。有一个，然后到我们的 channel， OK， 好，再跳2张，draw face，我已经慢了，其实是诶，其实我这个时候要把握时机了。OK， 我们先支付一个费用好了。啊，还有连升2只了哦。对，好，我们先横置我们的 Victor， 然后来真效果，水虫啊升一个水虫。 ，OK， 对，然后这里再上去好 ，conquer response， 没有，没有的话，先拿1分，对，我们先拿1分，然后我再发动它的 battlefield 的效果。当我 conquer 这里了，我可以再支付多一费用，ready 我的这个Victor， Victor， 然后再发动 Victor 吗好吧，再发动 Victor， OK， 再横置它。 ？OK， 好，虽然我的不够他的3手就来了，but 可是如果它太快的话，也是有好处的。的确是 conquer。好，我也没有 respond。好，那我就再拿1分哦，太快了，2费。好，小路口。啊！好，说它的效果是，我可以 choose a friendly unit without temporary， 然后我给他 temporary， 所以我 target 这一只，然后 draw 2， 所以他也没有论色，所以他不能 define 我，OK， 所以我就这里先抽2，抽2针，对，抽2，然后这个基本上是到他的 beginning phase，他就要死了。好，把回合结束交给你。好，Awaken channel phase 1、2，所以我在这里有7个 rune， 然后我抽1张卡，所以我先打1张 Sorcerer， 可以 OK， 然后发动它效果，OK， 所谓的横置1张，然后我就可以升1张这个所谓的三手卷现在手卷，所以我把因为它有所谓的 ，Weapon Weapon Master， 所以我先 equip 给它， Master，OK， 然后 Desert Core，OK，Desert Core 呢，我可以 repeat 2，就讲我可以花2费，再花了2费，这个时候你有 Hard Bargain 那些吗？没有，没有啊 ，OK， 这样我就可以连续升2个3手卷 Unit Token 了 ，OK， 这样呢，我可以发挥它 Weapon Master 的效果，然后我再 equip 给它，我把回合结束交给你。 A 先 Awaken before beginning phase，OK，temporary unit 呢就会阵亡了，不然就真的是后2分了哦。推，所以我们的 recruit 阵亡拜拜。 ，OK， 所以我们获得1分，然后再回到我们的 channel， 再跳2个 runes， 喂，这么多黄色嘛 ，draw face， 好，哇，现在很多沙兵哦。首先做 Victor 我们的哦，你回来先。 pickpocket 先回来吧。 OK， 好。 OK，Victor， 一飞，横置我们的 legend， 再来 recruit。升一个服从。 OK， OK，然后这里我们再派我们的服从再上去，conquer response， 没有，拿1分。So 再因为这个场地的效果，再支付多1费用，站暂时起来我们的 legend， 再来1轮。那我们的 legend 再花1费，横置它，再升一个服从。哇！我们先登场 Victor 好了， 4费，4费。回1张 Order Rune。
你也可以使用 Gold Token 哦，这个时候。是的，然后 Kill 可以 this 决定 Kill this 横置它，然后就当做一个我们的 Power Cost。结束回合吧，把回合交给你。然后我现在站起来，然后我圈呢，可以。然后我抽卡。OK， 好。Guardian Angel。OK。2飞。花1飞，就是它。有一个3手卷。Arise。6飞。Arise。有东西要 respond 吗？没有。没有，这样就是花6飞，然后回一个青色或绿色，就是回一个所谓的 come 或者是 order 都可以。OK， 然后我 recycle 了过后呢，我可以 play a 2 might 的3 soldier unit token for each equipment I control。对 ，so ready to， 所以我在这里有1、2、3，所以我可以打3个，所以有2个是站着的。OK， 有2个是站着的。对，有一个是横置的，我就把它其中 equip 在这边。OK， OK。所以我们来试探它一下先，好吧？来，我拿一个2的过来。2题目。因为它也没有轮子啊，我们不用太多动作，直接 response 先。Stupid fight。所以我们就 target 它，减1个麦。然后我们可以抽1，有 response。没有。好，所以我们就 resolve 它减1先。减1先。好，我先减1麦先。那我们抽1。好。好，这个 resolve。所以还有东西你要 add up 吗？没有。我也没有。然后我们就initiate到，我们2个是互相死亡。我为了防止打你再生兵啊。OK。你没有办法。一来也是防止我直接赢。对了，因为不然的话你很容易就赢过来啊。对，因为我现在是6分了嘛。所以这里你有东西要 respond 吗？没有。没有的话我就赢1分。对。然后把回合结束交给你。OK，Awaken Face。OK， 来。跳2个 runes。然后 draw face。哈哈哈哈！他这一轮有优势了哦。OK， 我们先支付气费好了。气费。刀身跳 Watcher。当你登场的时候，你可以 give 一个 give enemy unit。OK， 就是所有场上的 unit 在这一个回合全部减3 ，to a minimum of 1。OK， 就是它最多就是1啦，所以变成我是114而已啦。OK， 所以它是7 cost 啦，所以我们要 return 一个 power cost。哇 ！OK， 所以我这里还可以选择accelerate， 所以我可以选择支付1费，再回一个 power cost， 还有回一个蓝色的这个 power cost as an additional cost， 所以它就变成 accelerate。1费。Billow's Breath 这一张没有看过了吧？哈哈。这张是一张 action 的 spell 卡 ，OK，you can play on your turn or in the showdown。这个是 action 的 definition 啦。OK， 所以它的效果是什么呢？它支付1费，然后 return 一个 power cost。所以我可以选择 deal 1 to up to 3 unit at the same location， 因为这个是1码，这个也是1码，这也是1码，所以我就选择这个 deal 1 damage。好，因为我的麦也给它扣了，所以我全部都是在1 是，所以它也没有轮子，哈哈。该明明4的时候不是这样子的。OK， 哎，不要了，我们做气了，那你知道根本没有的好 respond， 我们也不要浪费时间。是。所以我就拿1分了，好不好？来。OK， 我可以去折白棋吗？上来，8分，可以吗？叮叮叮。好，来到我们的反省环节，我先说一说这一局的一个问题，也是我们挖 RZ 来的问题来的。一开始试完的时候呢，是很强了，完全 outrun 它。可是我觉得主要原因是因为我每一轮都很顺的有1费的武器，对，因为我们这一个牌组里面有 Eye of Terror 吗？对，有Sword，还有一个 BF Sword， 对 ，Guardian Angel，Brutalizer， 是 Doran Shield， 就像我先讲1费的先吧。可是刚刚你们也看到，为什么我会去杀掉我自己的兵，是因为我没有办法，我真的想，幸好我还抽到1张我要的。OK， 就是Sword。其实我的节奏已经被他拖慢了。其实如果我们打 Victor， 我自己的感觉是让就是我们2个都快了。对啊，因为其实我的兵快的话，它很难打，是因为3手就本来就2麦。刚刚你也看到我还有用到1张卡叫做 Desert Core 的，所以我觉得 Desert Core 其实有帮到我了，不然我也升不到这样的兵，因为我没有这样多
所谓的武器。其实它这里的牌组呢，我觉得它很难抢的。它其实有一些地方是死啊，还可以生一些birds 啊之类的。对。可是刚刚完全是没有发挥到了。我们的这个 Terran 对 Drake 了，这个让它很强，对，这让它很强。我们可以 Death Nail 啦，它有 Death Nail 的效果。然后再配合上我们的对 Legend。升 recruit 又升 bird。对，so when a non-recruit unit you control dice， 你可以升一个 unit token 啦，recruit 在 base。然后这个 Death Nail 的效果是你可以玩一个 bird unit token with a deflect to your base。所以就是死了也好，至少我还有2个token 啦。然后其实刚刚如果他没有这一只猫的话，1000 tail watcher 的话呢，其实我还有机会的。还有机会吗？还有机会，不知道，要大家看到他的手牌，然后我等我 edit 过我就知道了。好，这一期对我们的打斗有什么看法呢？你们可以在这里面分享。当然，你们还想看我什么 legend 的话，也可以分享你们的想法，让我们知道你们想看到这样的对战。我们接下来还是会继续创作更多 Ripao 相关的视频，所以希望大家会继续支持我们卡之国。我是陈白，我是怀特，下一期见，拜拜。